沙漠第一泉月牙泉位于甘肃省敦煌市，其形酷似一弯新月而得名，水质清澈。它是茫茫大漠中的一处奇观，也是沙漠中的一片绿洲。月牙泉古称沙井，是一个与沙漠共存千年而未曾干枯，也没有被流沙掩盖的湖泊。经过测量，月牙泉总长度约为100米，泉水深度约为5米，主要靠着地下水系补给。加上月牙泉所处的地势比较低，地下水不断地向月牙泉中间补充，所以月牙泉才有源源不断的水。另外，月牙泉附近生长着很多的植物，四面有流沙环绕，即便是强风吹来，月牙泉也不会被沙掩埋。古往今来，它一直静静地站在那里，向世人展示着自己的奇特与美丽。